伫台北火车头头前来了几啊间米其林的餐厅，一间是香港的天好运，这间了凡是新加坡，日塔是日本的拉面店です呢。听讲这间是全世界第一间得到米其林1星级的日本拉面店。拄拄好伫台北火车头的正对面。这有什么酱？有什么酱油的、卫生的啊？的话，它是有加什么不酱的？是让它比较浓郁酱。原味的话，它是有加个特别清水。那味噌它是有加牛肉的，那现在它是说的它说是它们说的是稍微看一下。听讲这间伫日本本地，敢一天卖150碗尔。要799块。来到台湾增加到400碗。伊的汤体是用着规只鸡仔甲着海龟子，甲伊控好8小时以上，才2个人做伙。面条以幼米较侪，刷的阁是当天现做。招牌是非常用心来做的味玉酱油拉面。味素啊，味素的啊，唔是面。卫生的啊，卫生。这味叫做蜜味生拉面，听讲是来到台湾才推出的。另外，还有一位蜜味生胡麻拌面，嘛是哦。我原来才知影台湾有公司特别将着香港的天好运、新加坡的了凡香港油鸡饭，甲着这间紫塔的拉面做伙甲伊进口。然后呢，伫台北甲台中拢有。这就是伊的招牌酱油面，内底迄粒卤卵是叫做溏心蛋。详细甲看，内底的叉烧肉阁真侪，有4块呢。安尼嘛较差不多。这是爱2人同行才有的小菜。每一个人敢会当坐伫炕台边仔食面，实为无罪哦。